嗨，各位大家好。那我现在在给那个我买来我去植物展上买来的多肉法师呢配土。哦，那多肉法师呢，有些卖家卖的呢是蛮好的，蛮好的。然后他们用的土呢也是蛮好的，但是有的时候呢买回来的时候，它就是盆子太小。那我不知道多肉呢。要多肉法师呢，他盆子一定要大，尤其盆口要大，对。那你要是盆子太小，像这样子2、3寸盆的话，它是长不大的，所以要用盆口大一点。所以我后来换了盆口比较大一点的，大一点的盆子啊，它会比较会长大。然后呢，还有就是你种的时候呢，你不可以。你要根要茎要露出来，让它高一点，不要种得太深。种得太深，把茎都埋进去的话，也是比较烂，会烂茎。好像要种高一点，但种高一点的时候呢，它会倒。所以你种好以后，你就用2个竹签、竹筷子放在旁边支撑着它。等它长根的时候，长好根的时候呢，它就不会倒了哈。对，最好是盆口大一点。然后像我，因为我没有再去买更大的，所以我就用这个。那以后它长大以后，我会再换盆。那我们看那个很多人的那个种法师，他的盆子都很大，就是这样哈。然后因为我们有时候买的时候，他就是用很小盆子啊，所以回来要换盆。还有时候呢，那个它是没有用很小盆子，但是打开来以后呢，它本就是。大部分都是这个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土都是，就是泥炭土，就是培养土比较多。刚才我打开来一盆，就是几乎都是培养土，培养土比较多，或是田园土，就是那种红土、阳明山土比较多的话呢，它也是不利于它的生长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法师他的配土要怎么配呢？这个是我自己研究出的心得哈。那每一个地方都可能不一样。那我自己呢是用椰仙土加培养土加这个珍珠岩。然后再加一点沙，哦，那个沙的话是有一家的那个多肉植物土，它就里面就有很多沙，然后我就拿了一些，然后加了一些沙。我发现多肉蛮喜欢沙的，对，但是你也不能通用沙，或是通用多肉植物土，它会长不好，所以你一定要有这个培养土或是椰仙土当基底，然后再加上一些石头或是沙，它就会长得很好。就是右边会比左边的这个长得好。对，然后呢，你再把它放一个大盆子，就是开口比较大的这个盆子里面，开口比较大的盆子里面，它就会长比较长大，不然它比较不会长大。然后种的时候就是要把它不要种太低，因为它的茎会烂掉，要种高一点，要种高一点。然后呢，你这个下面是要先铺这个，就是我是去五金行买这种纱窗，我买一大包纱窗它是有一尺嘛，一尺就可以买很多，然后自己剪了以后呢，然后把它。放在下面之后呢，再加这个大的这个叫做发泡炼石或者叫陶粒，对，那因为你要垫底的话，可以用这个粗或大颗的，对，但是多肉的这种法师是用大颗的，然后多肉的话可以用中粒的，然后之后再用这个土，对，这样子呢，他们就是比较疏松透气，然后它。也比较好会长大。其实法师对这个土的要求不高，但是因为我们这里常下雨，冬天很冷啊，像现在又突然变得好冷了，昨天是22度，今天13度，
哦，所以就是要换一下土。然后他们就是有个特性，他我觉得他蛮喜欢沙的耶，因为我有一阵子就是种的时候又放比较多的沙，他们有沙的时候反而过得很好哎，好、哦，所以这个就是配土还有种法师的换盆的我的经验分享，好，分享给各位，谢谢收看，拜拜。